咁今次咧，我想為大家介紹咧一個品牌咧，其實咧就係叫做 Crystal， 係一個意大利牌子嚟嘅。咁本身呢個牌子咧，其實咧都大概已經有三四十年嘅 history 嘅歷史噶啦，都一個幾出名嘅牌子。你哋喺豐澤咧都會見到佢哋嘅呢個牌子，佢哋係專做一啲表演嘅電器啦，而且產品線咧都會好闊嘅。咁今次嚟到咧觀塘呢個陳列室啦，咁我陣間我會轉頭帶大家入去睇睇。而且咧，依個 Crystal 嘅系列咧，其實都幾受發展商歡迎嘅。其實好多大型嘅樓盤咧，喺依塊板上邊咧，你見到咧，其實都有用佢哋 Crystal 嘅電器系列噶。南山啊、進營啊、日龍灣啊、帝豐皇庭啊，依啲豪宅級別嘅樓盤咧，其實都有用佢哋嘅電器嘅喎。咁我而家帶大家入去。这个位于观塘总代理的陈列室参观一下。现在来到陈列室，在我前面其实它有一个嵌入式的雪柜在这里，是的 Crystal， 有很多不同的 size 的选择，嵌入式嵌入式的好处就可以配置家私的设计风格，可以设计自己的橱柜的款式、OK?它本身有这个电磁炉，下面呢有些湿度碗柜，最主要都是嵌入式的。你看到呢它整个系列呢跟其他家私做出来的美观性都很强下的。有台面的焗炉、电磁炉，电磁炉也都有不同的尺寸的，这个双头、孖头、焗炉蒸焗炉，上面都有很多不同的抽油烟机的，款式上都非常美观下的。跟住就会再有红酒柜、很多不同的电器系列、洗衣机、雪柜、基本上所有电器家居的电器产品系列它都配置到的。